写了一首麦，叫《半生流离》，送给每一个点进这个视频的朋友，送给每一个曾经年少轻狂的我们。喜欢的话，双击评论、留言、转发 ，YYID 705742，每天晚上7点，恭候您的大驾光临。一首《半生流离》送给你们。曾几何时，致命不凡，扬言仗剑逆天。曾几何时，心比天高，豪气直冲九霄。而后归隐南山下，守一人而终老。如今放眼半生，唯有流离，唯有这一无所有的自己。这半生的流离，还有谁会去提？半生都是一个谜呢，他也都是局中棋。从开始到如今，这半生虚度光阴。从开始呢都在去拼，如今只剩一颗心。这一个7年守护，却换来一无是处。一刀斩断我的路，还留下一座坟墓。你自己选择的缘，说跪着都要走完。这把断了琴的弦呢，他还有谁会去弹？透过树叶的光，他照着心上的伤。是谁披了一层伪装，一直说着新伪章，一直说着年少什么都可以不要。伪装出的这身傲呢，只留下了一声笑。是谁笑了一声，说着我还年轻，把这颗心冻成冰呢，所有的话都不听。这缘分惹下的祸，他留下一个承诺，也许就是一个错呢，你也不差这一个。这半生我喊睡天，可是还成不了仙。981座山呢，每座山都是一关。风吹过那桃花亭，碑上刻着谁的名。这一路我向西行呢，管他是输还是赢。桃花一再佳人去，曾几何时再相遇。半生写了一个序呢，再写不出下一句。这半生是一个梦，他也是我的本性。这一切都天注定的，这一切也都是命。也许再也写不出，再也进不了皇都。这半生也都在输呢，我还是一个匹夫。这流离的半生，我什么都没有争。这流离的半生，你让我再喊一声。可笑的心比天高，可笑的致命不凡。感谢你们点进这个视频，感谢你们。